这个地方啊，我们来了解一下，为什么说佛菩萨救助众生不需要理由，只看契机。我们凡夫会因为所以，因为他做了什么事，所以我看在这个功德，或是我看看这个面子，或是这些原因之下，我该反应。这是凡夫。诸佛菩萨他本来的意愿呢、就是遍一切处啊。他本来的意愿就是所有的众生他都有意要度他，是不是已经早就有了，他不是后来才产生的。那我们凡夫因为他这样先释放，所以条件式的我才愿意。佛菩萨如果要有这样我们的某一种资粮，他才愿意度我们，才愿意给我们佛法，那就不叫佛菩萨了。所有的因缘是众生在掌握，不是佛菩萨在掌握。我们都想啊，我们都想说啊，我那合婚哦，我拄着神地些，我都无得因缘。那个因缘是不是善知识跟佛菩萨创造的？他早就说过了，他的愿力是遍一切处，所有的意愿他都给啊，他都要啊。只是你这个时候你能不能入，你的心有没有想要离苦得乐，你有没有意愿去接受讯息进来。绑着锁着门不开的是众生，不是佛菩萨，所以他不需要理由。这个过去我也是想不透，佛菩萨他怎么可能有这种意愿。后来在一些自己小小的这个参与啊，没有行持真的不知道。以前读书的时候我都是去两个地方，一个是孤儿院，一个是独居老人。我就会去孤儿院为那些孤儿讲故事，叫他们做功课。当你去看到这些孤儿的时候，你需要理由吗？依习安坐啊，那时候不懂业报啦，他是因为什么原因所以我才要去孤儿院救助他，他跟我什么关系，所以我才愿意说多少的故事给他听，需不需要理由？不需要理由的啦，你根本不在乎他的过去啊，他的父母是谁，他叫什么名字也不重要啊，那只有一个编号而已啊。比如我是 A3 的姐姐，然后礼拜五是 B 级的哥哥，就这样而已。我们只要是代号，或是什么什么张姐姐、李姐姐、王哥哥，就这样而已啊。所以需要理由吗？不需要理由。然后这个众生他能不能纳受？他欢喜，他听得进去，你是不是就会捞更多？是不是这样？需要理由吗？不需要理由，你本来就是意愿的。好，然后来我去独居老人去探望，那时候真的爱心满满了哈。好，那就去探望独居老人，他就把你看成小孙女，然后他哒哒哒哒哒的说他的家庭，他以前的什么事什么，你就是陪他说话，安慰他，你需要理由吗？需要理由吗？不需要理由。我们会慢慢知道他的心性，那我们相应于他的心性去做帮助他纠正他的动作，还要理由吗？那理由都不需要成立。后来慢慢的当我学佛之后，我能够了解佛菩萨救助众生不需要理由，是有契机即入，那就是因缘到了，就是因缘到。他并不是说我们要好好观察，那个是天界。所谓众生啊，阿弥庆金庆六啊，一做什么好代志，善恶啊，功德簿记记的啊，一做什么好代志记记的，所以后摆有几六几斤的黄金，他有多少？这个是所谓较量，这是所谓较量。但是你供养所有一切度化所有的众生，他不需要理由。那如果今天爱理由，
哪个地方淹水啦，哪个地方土石流，嗯，那个所在跟我无缘啊，我免去，是不是要这样？要找理由？那个人我不介意，比如他是黄皮肤的、黑皮肤的、白皮肤的什么的，他跟我不同种，或是他那里曾经出了一个杀人犯，所以那整村子的人都不要救，去人凡夫才在较量理由。佛菩萨不需要理由，你要行大乘菩萨道不需要理由，只有相应的当下。那这些因缘这些因果是他自己要去圆满的，你度化他，佛法入他的心，是不是当下他纳受所有的因果，所有的东西是他的，不是你的。但他会懂，你会在他的根器，根器上面，这是一个方便了解他的根器，并不是你的理由啊。度化众生基础上需不需要理由？不需要，你有愿力的人哪有理由可言啊？你需要理由，那不是真的平等大慈大悲的愿。同学这样了解齁？所以改天你说啊，那个人不用多啦，他过去就跟我没什么事实啊。这理由就是你的是非，你的是非就成为你的理由，你就不可能多他，你就不是菩萨，那叫做顽修人，这样知道意思？所以他是契机问题，它不是理由。那所以啊，这个地方我们先来了解为什么会作奸犯科，为什么会有这种业因缘。世尊在经典里他就有讲，他说有众生啊，少小孤寒，无有父母兄弟，为他作使辛苦活命，长大成人，横离殃祸，玄关锁府，细壁牢狱。他说有一种人啊，出生啊，很小很小的时候，就没有父母了，而且很贫寒啊，没有父母，甚至于没有兄弟姐妹，就是孤儿嘛。然后他在成长的过程里面，要做很多很多苦差事，才能够活命。赚取到一点点的食物来充饥，长大成人之后又常常有很多横祸，跟遭遇到一些不好的际遇，甚至于玄关锁府，被就是悟道法网啊，然后被抓去了，关起来了，无人追想，饥穷困苦，无所告急，那中间过程也不会有人去探望他，他也是饥寒交迫的，也没有人能够，他也没有人听得到他所谓内心的所有的一切，也没有朋友，何罪所致？这是什么原因呢？世尊就讲啊，这个他为什么会这样？以前世时作习捕食，雕就阴药。他过去啊，他前世当然不是指这一辈子的上一世，就是他过去生过去世曾经啊，就喜欢去捕跟捉跟关啊。那这个雕就阴药，雕就是鸠的一种凶猛的鸟，两翅展开可达丈余，就像老鹰那一类的啦。这个雕跟鸠是一样的，药鹰，老鹰知道吗？那药这个字念药，不是念摇，这个念药。这种鸟呢，这种禽它很凶猛，它比鹰小一点点，就是同一类的。它像这种呢，你喜欢去捕捉它。还有熊皮虎豹，枷锁而畜，还有就是熊跟皮，虎跟豹，这是不是野生的野生动物？但是因为某种利益，所以你会去捕捉它。熊大家都知道吧？大家最喜欢它的哪个地方？喜欢它的手跟喜欢它的胆，是熊胆。还有一种叫猴脑，有没有听过人生吃猴脑？猴脑
是不是？那这个像熊跟皮呀、啊，我们后来有一些报道都知道嘛，因为熊胆是某一种珍贵的中药材，它可以治疗某一些比较不容易医治的疾病。于是呢，大家要取熊胆，取熊胆有两种办法，一种是整颗的胆，也就是要杀掉这只熊，那你才能拿到它的胆，那价钱昂贵。那另外一种呢，就是取那个熊的胆汁，固定在某个时候抽取它的胆汁，然后用这个胆汁啊零卖来卖给需要的人。那大家都知道，那个熊要给它固定，用铁篮子、铁那种栅篮子把它固定，固定它才不会乱动啊，才能够让你刺穿它的这个皮肤器官，达到取胆汁啊，然后固定的时候去抽啊。这个熊啊哀嚎啊，对不对？像这种人的果报如何？一定是这样，造其因必有其果嘛，枷锁而续。那以前的人还会养这个虎跟豹，为了谋他的皮啊，是不是？是不是为了他那种虎纹豹纹的皮啊，动物的皮，高档的价钱，所以都会枷锁而续。那有的时候不是为了所谓谋与虎谋皮，不是为了他的皮，而是为了要来做一些表演，有没有？是不是做些表演还要训练他？像这些呢，都要枷锁而续。孤此众生，父母兄弟常恒忧悲，悲鸣叫裂，哀感人心。他说啊，当我们抓这些动物的时候啊，又把它孤立起来，让它一辈子都是这么的孤独。他的父母兄弟一样啊，看他被抓走了，当然是会忧戚而悲伤。然后他被这些人类啊来伤害的时候，是悲鸣叫裂，哀感人心，不能供养，常苦饥饿。所以他不能得到好的饮食嘛，所以常常在饥饿的状态之下，骨力疲廉，求死不得。这个人呢、啊，他此生换成人的时候啊，纵使你有一点善根，你也是一样啊，果报就是这样啊，骨力疲廉，枯瘦淋漓，枯瘦如柴啊，只有皮包骨啊，求死不得，你被关着。真的求死不得，故获死罪，所以你有这种罪。这前几天啊，有一个实在是相当辛苦的一个男生啊，才40岁左右，他因为就是曾经遭受到一些刺激，所以精神受到很大的刺激，有一点疾病。那一点疾病啊，他妈妈就给他送到疗养院去。疗养院呢住了2年，有好转。好转之后就回家。回家隔了1年多又复发。那复发他妈妈就再把他送到疗养院。送去疗养院之后，他的弟弟就结婚了。结婚生子啊。于是结婚生子，他就不便再把这个哥哥啊，就是这个大儿子再接回来。因为家里人无法接受，又怕他有暴力倾向，于是呢，他的母亲最后都决定要让他终死在疗养院。他已经住了7年了，他住了7年，他很痛苦，中间他还要逃离疗养院。他说啊，有精神医师啊，常常要给他看诊，所有的都要评估嘛。那医师说，其实你状况 OK 啦，那你家里人可以把你接回去，你尝试着去做一些基础的工作，要不然就做一点手工在家里嘛，家里人可以照顾。他说我妈妈都不愿意把我带回去。那个医生说，那我也没办法，那你只好好好的住在这里吧。他就跟医生讲说，你若无放我走，我要杀人啊！
总要几句话拢袂使出来。我要杀人！啊，这医生要变得很严重的样子，其实他是没有理性，罪加一等。这医生一听就吓一跳，啊，伊讲你想要被杀人？伊讲住在这里是无期徒刑啊！我若杀人了，政府就会把我抓去关。关的时阵哦，若要选总统会假释啊，会大赦。按那大赦的假释，我够可能有出头天。这医生一听了之后，没有办法扭转他。他说：“不自由，无宁死。”我要开始杀人啊，把他隔离起来。其实你没有智慧的时候，其实他并不是真的疾病了，他现在已经好到某种程度，他只是想要自由，可是就是环境的因素，就把他就这样关着。那他妈妈说，就问他妈妈：“你为什么不让他回来？”你说：“我都没法度啦。”他回来之后又会嫉妒，他弟弟有娶妻生子，他又不是生产，没有生产能力，不是他不愿意，他没有生产能力，家里没有办法负担他，而且他有这种冲动无法控制。所以你说他到底是哪种因缘，这只能说累世的嘛，对不对？只能说累世的。然后跟他讲，你一定要改变你自己，你怎么会用杀人来表达呢？你没有想过无辜的人被你所杀吗？他说：“我只想要我的自由，我没有想到他的死。”所以有些时候你没有智慧是不行的。如果你不知道因缘果，你没有真的想要去改变你自己，听再多的佛号也是没有用的。所以我们针对这样子才知道，其实是有因缘果的。当你今天之所以作奸犯科，你被牢狱，有这种牢狱之灾，我们以修行的角度必须有一个内心的改造。第一，你首先要接受自身有错，你的心才会平复。你必须接受你一定有错，你悟道枉法，行为思想一定有你不正确的地方。所以你第一接受自身有错，你心才能平静下来。第二个，你要接受这个行福是因缘，你的心才能不怨。这一定有过去生过去世的因缘嘛，要不然你一定一直怨的。第三，接受认知自己在轮回中啊，是无知的众生，所以你才会想到要学佛。你如果不知道自己是轮回中的众生，你只是一直弯弯弯弯个戏。所以在监狱弘法，为什么他们听得进去呢？受刑人啊，很多宗教师啊，心理医师先进驻，调整他的认知。接下来宗教师进驻，宗教师告诉他，你必须赎罪，你必须忏悔，用不同的宗教都没有关系，他们都会软化。当你知见矫正之后，在宗教师进去，他觉得确实跟我过去的因缘，跟我这种暴力的心性有关系，所以他才会变，他才会变。所以接受自己其实是轮回中无知众生，你才可能听得进佛法，对不对？第四，相信修行可以自免一切苦，你才会正视因果，改变身心。你一定要相信自己好好修行可以免一切的苦。那你作奸犯科，当你锒铛入狱的时候，你如果心中知道这就是我该受的，我也只能用某一种办法来让我自己心中平复，这是因果，
那么在里面呢，服劳役就跟闭关差不多了，对不对？有的人很宅啊，还不是就把自己关在家里。现在很多很多年轻人啊，找不到工作，是不是很宅？然后关在家里，每天对着一个四方形会变化的东西叫电脑，然后一直玩一直玩，就是这样子。那还不是关起来，那是自己关自己的，那是自己陷在某一种情境当中，有时候是没有能力，有时候是失去信心，有时候是沉迷。那这种有形的牢狱，这种是被迫的，跟自我束缚自己的，都要有讯息进来啊。今天如果没有一些比较正向的讯息进来，多少人会去改变？所以第四，就相信修行可以自免一切苦哦，确实是这样。第五，肯定修行可以离苦得乐，毕竟解脱，所以会发道心跟菩提心。其实我们有看过很多所谓监狱弘法的这些受，就是这些宗教师，有的自己曾经有悟道法网的，他们都会了解那个犯罪者的心，要是年轻不认识。所以每个人的契机有的时候是从逆向走出来的，是从最糟糕的地方出来。所以我们知道身心其实那个契机点就是你愿意了，你接受了，你愿意了，你愿意改变你自己。那再说啊，这个药师如来说，以我福德为神力故，皆得解脱一切忧苦。这个众生如果愿意念药师佛，表示他宿世曾经听闻过药师佛在因地当菩萨的时候度化众生，曾经有缘。他之所以会听到药师佛的名号，他本身对于修行可成就是认同的，他是认同的才愿意念，然后他一定会去追究药师佛是代表什么意思，什么意涵。所以佛是什么意涵？我有可能吗？我有可能吗？所以你才会改变自己。那药师佛说，以他的福德威神力，什么叫福？福德就过去世及现在世所行之一切善行，即由于一切善行所得之福利，就是能获得世间或出世间幸福的行为，这个都叫福。因为有的是有漏的嘛，有的是无漏的。那我们一般以福怎么来界定它的意涵？意思说，如果是以智慧为体，我们以智慧为体来做行为，这个就是德，智慧之行。不是以智慧为体，不是以智慧为体，而是以所谓有所得心，这样去做的一切行为，就叫福业。那如果以清净智慧去做的，那就不叫福，这叫德，这样比较好分。那德呢？德就是以德正道而无失，佛果之功德有分啊。这个德是属于内德，自修正的部分。以佛果的话，它有分智德、断德跟恩德。每个人在未完成开发智慧之前，其实我们都有智，但是没有德。如果我们完成，就叫智德。大家有没有智慧？其实本具足嘛，本具足。断德就讲我们众生
常住涅槃。那如果我们能够看懂这个烦恼是虚幻，转烦恼为菩提，所以当你灭绝了这个烦恼，就是断烦恼，叫断德。恩德为什么会成佛？是依愿力救度众生，所以佛都具足这三德：智德、断德跟恩德。我们都享受哪一德？我们第一先享用佛的恩德，然后借由开示悟入来开启我们的智德，借由我们自己很老实的要修行断除烦恼而有断德。于是呢，我们还会发愿如佛一样要救度众生，发展出恩德，对不对？所以这里面呢，诸佛其实都一致的，他们都愿意帮助众生，让我们身心的苦都能得到救助，然后自己在度化众生跟众生接触的时候，不要管他的背景，也不要管他所有其他的任何条件，你没有理由靠近，只要他听得进去契机，那就是菩萨道。如果还要找好多好多的理由，那是不是手上要拿一本功德簿？是不是？那就不是真正法身遍一切真实的愿，真实的菩萨道。那我们在接近度化众生的时候，一定是会看他的根器，跟他前面他的经验，他的痛苦所在，这个是已经靠近了要度化他的办法，他的方便办法，并不是理由啊。这样知道意思？所以以后你若说什么啊，我没意愿，这样就表示什么？你在找理由。就等于我们在找理由啊。那这个第十大愿哦，就是药师佛他进入世间，对众生身心的束缚发的一种愿，就是有关于司法上面的啊，让服罪者得以悔改，痛苦就不在。那如果呢，你是受冤屈的人呢？要昭雪平反，对不对？同学，你有没有看过那种身心进入那种束缚，就自己有受虐的那种人？有没有见过那种人？那种人好辛苦，那种人好辛苦，因为他们本身啊，人格一直产生了一个很大的，这个很大的那种罪恶当中，所以他要用很多的受苦，受很多的苦，来让他自己觉得内心是平衡的。我以前有看过一个女众，她每次跟人家吵架，她每次跟人家吵架以后，伊就开始拼厝、拼变数。洗床单，就是要责罚自己，然后做很多很多劳役的事情，劳役的事情，然后做很多很多之后，又煮很好吃的饭菜，然后就把自己关起来，不吃不喝。那你要去探索他为什么这样做，去探索他为什么这样做。他说如果他没有这么做，他内心没有办法平静，因为他跟人家吵架的时候都是用最肮脏、最粗鲁、最狠的话去攻击别人。那攻因为那是习气，
他就为了保护自己，很虚妄啊，狂啊，就是不真实的，会编排来保护自己，然后一直攻击别人。可是攻击别人之后，他发现他的内心进入到黑暗的世界，他觉得他罪贯满盈，他要赎罪，他要赎罪。于是你若看伊咧摒扫，啊，到尾啊，佮煮佮足好食，就知影伊咧赎罪。然后赎罪完了，就自己关着，也不能吃，也不能喝，好几天进不准。那他觉得满意了，他才会恢复正常。这种人呢，这种人就是有问题。你很饿，然后用赎罪的办法来让自己解脱，这只是形式上，他一直陷入一个幻觉里面。后来他到很老的时候，人家就跟他讲，你能不能把这个次第兑换，当人家骂你什么的时候，你就先去做事，你就先去做事，人家骂你或怎么样，你就先去拼扫，你先卖硬嘴，你先卖硬嘴，你先去拼扫，去煮饭啊，安怎安怎就做好啊，你卖硬嘴，然后之后你再持大悲咒回向给那个骂你的人。然后他怎么回答呢？他说，哦，你说的这办法是不错啦，但是，哦，我不该应，我艰苦呢。那个时候就忍不住啊，那个时候就忍不住，就更强啊，我就一定要赢，我就一定要赢，我才甘愿啊，事后再来责罚我自己。其实有没有善根？有，习气太重，所以他自己一直受着这种，好像要自己行路自己，然后要自己雷服鞭挞自己，他自己要把自己关闭起来，自我折磨，这种很愚痴啊。很多人嘴就骂哦，真的有果报，然后真的自己也很折磨，有的脾气很差。这只是给同学参考，有这种人呢，有这等人。那多年后，哎，慈眉善目不一样了，拢袂骂人啊。啊，只要看到伊咧摒扫，就知伊心情无好。当然，这个还是有相啦，吼，哦，好。那这一院哦，就跟大家介绍到这里。接下来的第十一愿，第十一愿就是我们民生问题。那诸佛啊，诸佛在救度众生，就用尽了所有的善巧方便。这一愿呢，得妙饮食愿，来了解一下经文。第十一大愿，愿我来世得菩提时，若诸有情，饥渴所恼，为求食故，造诸恶业。得闻我名，专念受持，我当先以上妙饮食饱足其身，后以法味毕竟安乐而建立之。这个是药师如来的第十一大愿。他说，愿我来世得菩提时，如果有情的众生呢，生活非常的困顿，饥饿口渴，就是没有吃的没有喝的，这个民生问题啊，被这些所恼害。那为了要求一个饱啊，求一个食物能够饱食，所以造作了许多许多的恶业。那这种人呢，只要听闻到我的名号，专念受持，只要他专念受持，那么我就会先以上妙的饮食来让他饱足。这个身体先照顾了安住之后，再来说佛法，后以法味让他能够安住修行，最后毕竟安乐而建立之，也就是可以安身立命，那可以好好修行一直到成佛。这个愿呢，看起来很简单，对不对？
它里面非常的有内容啊。我们众生啊，是不是都是饮食啊，都是要靠着食物啊来活着嘛。所以呢，佛说啊，众生其实都在食当中。那我们不知道应该怎么来看待这个食物啊，就是吃的这个动作。所以我们要好好来谈一谈民生问题。食衣住行啊，第一个就是食嘛。所以药师佛这个愿就是要解决我们食的概念跟食的态度。这个世尊啊，告诉阿难啊，他说阿难啊，如是世界十二类身，不能自全衣四食住。所以我们众生是不能够自己就这样活着的。众生你不可能自己一个人这样就活着。你必须依赖四种食的状态你才会活。那哪四种呢？所谓断食、触食、思食跟视食。所有一切的众生都是衣食住，依靠的这食你才能安住。阿难，一切众生食甘故生，食毒故死。所有的众生都一样，吃了美味适合自己的，所以会活。服毒的话，吃了毒你就会死，同不同意？所以民生问题啊，这个第十一大愿呢，跟饮食有关啊，我们要知道。那哪四种食这意思？我们娑婆众生，我们娑婆众生就是在食上面挣脱不出来。有的人说我都不爱吃这样的话，你不吃也有喝啦，对不对？我们娑婆众生四种食都有，你不要以为我们只吃一种东西。世间食有四种，第一叫断食，我们是不是吃了等一下又饿了，饿了之后又吃，是不是一段时间 一段时间都在吃？那这个食呢，是以香味触等色法为体之饮食，滋益诸根。我们是不是娑婆众生食物里面有味道，它有看得到的，有香嘛，然后有味，味觉有感受，然后还要接触，这样才能完成你断食啊。所以我们一天到晚是不是很麻烦都要吃，这样才能够抑制诸根，让我们的六根才能继续运作。那我们娑婆众生就是有这个断食，吃了又饿，饿了又吃，吃了又饿，饿了又吃，从出生开始就一直吃，吃到现在还在吃。这个食物上啊，是永远离不开的。那第二种呢，叫触食，就是娑婆众生除了断食这个食物啊，香味触以外，还要求触食。这个触食就是精神上的，也就是精神的主体透过感觉的器官取外境，产生主客接触作用，心之作用。所以呢，依此能长养感觉意志或滋益肉体，故称为食。意思是怎么样？我们需要触食，我们需要衣服，我们需要物质跟我们同在一起。你床铺需不需要触？你精神以外还必须你这个肉体跟外境产生接触点才能活啊。我们是不是悬在空中？不是，我们要落地，我们要穿衣，我们要牙刷配着牙膏来刷牙，我们要毛巾，我们要什么东西，是不是都需要这个触？断食以外是不是需要触？第三种叫思食，又叫念食，就是意志的作用。人就是有自由意志啊，所以会祈求自己所好者存在的状态，就是你会喜欢
你喜欢的存在，以其能延续生存状态，故称为食。所以意思就是有生存意志。我们是不是有生存意志？你想要让自己活下去，有没有？有。你想要你喜欢的人跟喜欢的感觉在一起，有没有？有。所以我们娑婆众生是不是断食、触食跟思食？第四个叫事实，意识的识，就是精神之主体。依照前面的断食跟触食跟思食结构，你的意识成为未来果报的主体，所以保存生命的主体叫事实，第八意识。所以我们娑婆众生，我们不是只有吃食物，欸，你在吃食物，你整个活着的现象里面就是有这四识。佛说不是娑婆众生有识而已哦，每一界的众生都有他识的形态。我来跟他几个食物，但是我们在我们好多要读的东西，好多要了解。一切有漏法，具有要存在、继续生存于世间的作用，所以呢，我们用这四识啊，具足作用最为明显。那这个四识里面啊，每一界都不一样，断食在欲界才有的。那你如果色界、无色界，它条件不一样，它是意识形态的啊，所以是。等一下再介绍，里面还有一段就是让大家知道，我们如果只是要当娑婆欲界的众生，那你就好好满足四识就好了，修五戒，修五戒，来生来世当人，好好享受你的四识，就是断食、触食、思食跟事识，可以满足，不难。所以佛说啊，如果你想要出世间的话，那么你就好好修下面的五种识，因为我们必须长养法身慧命嘛。所以要长养法身慧命，那么就是应该用禅悦识、法喜识、愿识、念识、解脱识。他说出世间的识啊，禅悦识，行者以禅法滋益心神，得禅定乐。如果你能够修禅悦识，那世间的所有那些粗糙的识，不是不能够作用，而是你不被其限制。我们人是不是被四识限制？我们被断食限制，被触食限制，被思识限制。有的人说不自由无宁死啊，我敢往来嬉戏耶，这个是什么？他思识很严重，他特别强调这个思识。有的人是特别强调那个断食，哦，我哪没吃饱，现在都别跟他说。我们中国人有一句啊，吃饭皇帝大，就是恭维我们断食的必要存在，是不是？那修行人他不是不食，他是时时吃的时候有吃的时候，可是他不会把意识所有的重点放在食这样的意思，他的重点是放在开发法身慧命。所以禅悦识、法喜识，就是听闻佛法，增长善根，增益慧命，所以很法喜。愿识，行者发是这个四弘誓愿，不一定四弘誓愿啊，发愿欲度众生，断烦恼，证菩提，以愿持身，常修万恨，就是会这样修行。当你有意愿这样修行的人，其实食物不是主重点，它是活下去的基础，可是心思不会放在上面，心思不会放在上面。
念时即行者常意念所得出世之善法，心存定意，护念不忘，就是正念的意思啦，就是你会保持正念。第五，解脱时行者修出世圣道，断烦恼业福，不受生死逼迫之苦。就是如果你真的好好修解脱法身慧命，那你就不会再有这个生死，生死还必须去使用那四时啊，在欲界。这里面呢，就是要探讨我们对食物的看法跟如何怎么修啦。那这个药师佛说，如果众生饥饿的时候，他先给你食物，再来告诉你道理。那我们说吃啊，人会找很多很多理由啊，想要吃。说一个好玩的公案啊，说一个好玩的故事给同学听啊。话说啊，有一个很有钱的富翁啊，有一个老人家，有一个老公。老阿公啊，他很有钱很有钱啊，他就很想吃肉，很想吃肉。然后家里也很有钱啊，养很多畜牧啊，很多羊。他想说，哇，我要怎么办才可以吃到这个羊呢？他就看看他自己的田啊，他就山野那个田。他就跟他儿子说，儿子啊，来来来，你知道吗？我们今天家业啊，我们这么有钱啊，咱今天这么好养啊，拢是吼，咱这个我们这个田宅里面啊，这长树啊，这长老树的树神啊，恩赐给我们的。所以哦，我们要知恩图报，爱拜求他。所以以后啊，你要记得。老爸爸帮你们攒了这么多钱，要感恩图报。你可以杀一只羊来祭拜这个树神。他这个儿子一听啊，真的真的，我们要好好祭拜他，好拜哈，我们的家业才不会才不会陨落啦，才不会去干。他就听他爸爸说，哦，赶快去杀羊，在树前面这边祭拜这个树神，然后在这里又弄一个架子。以后就要常常杀羊来祭拜这个树。这个爸爸，好，给你讲的赢了吧？还没完，故事没完。后来这个爸爸就往生了。这个受尽命中啊，因为自己的行业所追，所以出息的引到赢了来的，在自己的羊群里面。这有一天啊，他儿子就乖乖的，他爸爸有规定多久要拜一只羊。这有一天啊，他儿子要再拜这个树神，抓了一头羊啊，嘟嘟俩就赢爸爸，他就要杀这只羊，要去祭祀。哦，这个羊啊就咩咩叫啊，这羊咩咩叫就一直跟他说，他说的他的儿子听不懂啦。他就说那个树没有神啊，那过去啊，因为我想吃肉啊，所以我跟你讲你要祭祀他，抓羊去祭祀他，那我吃了你也有吃啊，就想要跟你一起吃羊肉，所以啊，今天我才有这个罪，你不要杀我了，我是你老爹。这个羊就一直叫一直叫一直叫啊，这个儿子他就听不懂啊，那他讲洋话，他要杀他了。这个时候刚好有罗汉出来托钵啊，这罗汉出来托钵就看到，诶，这只羊的里面就住着他父亲的神识啊，而且一看啊，这个就是他爸爸呀，就看这个羊身里面其实就是他爸爸。然后他就跟他说，你不要杀这只羊。那个儿子说，可是我老爸规定下来的啊，叫我们每隔多久要宰只羊祭拜这求神啊，这个树神。他说啊，这是你爸爸。于是这个罗汉使一点神通，就让他看到这只羊，他的事实上就是他亡父。
哇，他这个孩子一看之后，我心怀懊恼，差起爹妈的，真的杀了自己的父亲。就所以就问这个罗汉，啊，这个罗汉当然有神通，就跟他讲，你爸爸过去其实就是为了贪口欲啦，编造假话，叫你祭祀养，这个因果啊，那最后落在自己身上这样。所以啊，这个儿子才悔过修福，不再杀生。同学听这样有没有知道，我们常常要祭五脏庙，有时候是理由啦，有时候是理由。那我们以前的人都是要假借过年的时候多杀一点嘛，为了要请人客，人客不来请自己，是不是？有些时候总是会有一些还不是很清楚的时候，那有一些因缘呢，其实还是个人个人不同的。我们现在举一个现场的例子，他说他以前很叛逆啦，他妈妈每次煮素食，心情不好，他就故意去吃肉吃爸爸回来。他就心情不好，就要去吃麦当劳吧，吃很多回来。